大家好，我是小徐啊。今天家人们又给我们基地买了一个储物柜，我把就是里面的狗狗零食啊，以及狗狗的药品都拿出来给它分个类，以后的话这样找东西就方便了。这是狗狗的罐头，罐头零食都放在最底层，药品呢上面有好几格，都放在上面。以后我输他们就知道什么药什么药。不用再找东西那么麻烦，超级方便的一个储物柜。之前有姐姐们也帮我买了一个，但是买那个呢比较好，然后我就没舍得放到下面，在咱们楼上放一些珍贵的物品的一个，然后在下面放一些狗狗的零食以及吃的。这都是狗狗的罐头。羊奶粉都把它分开，分个类，一下子这个屋子就可以腾出好多的空间了。消毒的胡子，咱们家的东西也是多。这一箱是鸡胸肉、鸡肉碎，还有磨牙棒。啊！这里还有罐子。以后咱们这个屋子就当储物室以及狗狗的治疗室，如狗狗单独生病的话，我可以在这以后买几个笼子，像宠物医院的那种，咱们自己给狗狗治疗，储物室以及治疗室。好，这是狗狗的零食，这还有呢，这一箱也是，这一箱是磨牙棒，肉干，最后的话找东西都方便了。之前姐姐给买了一个特别好的，那个放在下面会被狗狗给啃坏，然后我就把那个放在上面，放一些狗狗珍藏的药，这样呢就放在下面。放一些零食啊、疫苗之类的，因为都是铁的，不怕咬坏。之前那个是木头，木头的会被狗狗咬坏。这是一盒啥？挂历，这是一盒挂历。这是狗狗的疫苗粉，这也是一箱零食，磨牙棒，来给你们吃一个，别打架了，一人吃一个就不打架了哈。你还不吃呢，你不吃大黄吃，来壮壮也吃一个，小白来吃一个。这个磨牙棒不怎么好，狗狗不怎么爱吃，但是可以留着给他们解解馋。蛋黄碎，两包蛋黄碎。这是一箱口罩，这是我给狗狗从医院拿回来的药，
我想包。磨牙棒挺多的，这么多的磨牙棒，但是这个磨牙棒咱们狗狗不怎么爱吃。这是两包火腿肠，狗狗吃的火腿肠两包，下面一柜子都是狗狗的零食了。这是我给我们狗狗买的测试纸，测试纸的话现在用不上，现在才能用上，犬瘟细小的各150个。这个有放上面，要找的话好找，方便找。这个也是测试纸。别打架好吗？这都是狗狗的药，这一箱也是我给咱们狗狗买的药，这个药也收藏。干嘛呢？干嘛呢？干嘛呢？啊？这是阿奇霉素，消炎药，能吃，都给它分类，以后找的话好找。阿奇霉素跟罗红霉素。常青宁治疗肠胃的药，狗狗肠胃不舒服的时候喂这个药，这个药放这边。其他的不多，就是药多。阿莫西林，这是喂狗狗的也是。营养补充剂。青衣青红，这能吃的吧？这个我不知道干嘛的，也不是我们一次性手套。其实什么都挺全面的，一次性手套啊，针筒啊，什么都挺全面的。软膏，这是一瓶消毒液，这是杀虫的，大家这个夏天的时候给那个草地里面杀虫用的消毒液。针筒，这是啥？葡萄糖胶囊，早晚各一次，这个也是消炎的，早晚各一次。具体什么的我也不清楚，早忘了，因为买的药也多了。营养冲剂，好了，这是狗狗的药。这一箱呢是，哎，先把这个药再插在包里。这个针筒，给狗狗打那个啥。打疫苗用的针筒，因为疫苗咱们现在自己打的。这两盒呢是头孢，这两盒头孢给狗狗专门打针用的，我们自己现在打针嘛，然后就买了两盒头孢，两盒头孢直接用盐水兑就行，如果不舒服的或者从医院检查完，检查完回来咱们自己打。这是治狗狗，就是也是消炎的，比如有肺炎的话，打那个头孢，加之喂这个药，消炎药也放。没有了，这还有一箱最重要的，这一箱最重要的就是狗狗的疫苗本，咱们基地所有狗狗的疫苗本。这个疫苗本的话，就放在这个箱子里面，其实不用放箱子，放箱子就放在箱子里面。
都在荡的，都是灰尘，这一箱子都是疫苗。这样放在这。战床已清理完毕，上面都是药，下面呢都是狗狗的零食，还有包。呜、哦，我的背。还有一包尿垫，哎呀，我的肥呀、啊，好爽啊！哎，这还有几个一次性手套，哎呀，哎呀，好了，都清理完了，下面都是垃圾，这有半箱口罩，口罩也放在这边，收拾的怎么样？清清楚楚，干干净净，就这么多了。这还有大桶杨梅粉。关门，完毕。